一下这种大鸟，它的名字叫冠斑犀鸟，体长约是74到78厘米，背部跟尾部都是纯黑色的，底部腹部呢跟尾部下面都是白色的。它的腿特别有特色，它的腿很大，而且呈这个蜡黄色。它们主要是吃果实或者是小昆虫为食。在新加坡，这个鸟一度就是属于保护的濒临灭绝的一种飞禽，最近几年它就比较多起来，而且它喜欢成双成对也被称为爱情鸟，一般是一对一对的。你看它的嘴巴也不一样，两只的嘴巴不太一样。在新加坡一般是靠海边的地方比较经常看到，巴西利啦、樟宜村、乌敏岛、登海岸等，就会比较经常看到这种大的冠斑犀鸟。这个疫情过之后，大家可以来新加坡去海边走走啦，去我刚才提到的这些地方走走，说不定你会看到这种大的。其实你听起来它叫声也很大那种，